哎呀，这也太吓人了！不行，我得给我老姑娘打电话，我好好瞅瞅的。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哎呀，充满了吧？我的老姑娘啊，完了完了完了，不是让水给冲蔫了，就是冲到鲅鱼圈了，要不然就是喂海鲜了。我的妈呀，我逗你玩呢，逗我玩的啊？啥时候了你还逗我玩啊？你别捡别捡，我给你找去行吗？我给你找去。你回来，你去了我就不担心了。你不是妈身上掉的肉啊？这仨孩子哪个不是我身上掉的肉？哎，那我去吧，我不是你身上掉下来的肉。哎，站住站住，你说你那两条腿哈，关节炎那么严重，一出门就得让雨把你拍趴下。你回来回来。哎呀，我说你俩，哎呀我的妈，你那一身是风湿，还不如我呢。我去吧。还是我去。哎呀我去吧。我去吧。哎呀，瞅着没等出门就趴下了。你瞪眼巴瞎，这叫趴下啊？大屁墩这是坐下，狗吃屎才是趴下了呢。哎呀，快点把你干趴呀。哎呀，起来起来起来，这大体格摔一下。哎呀哎呀，就是，我说老东西呀，你就别逞能了，你也不是钢筋铁打的啊。你说外边那么大的水，万一你出去刷衬底了可咋整啊？哎呀哎呀，哎呀，我回来了。哎呀，老姑娘啊，老姑娘啊。哎呀，妈妈妈，咋的了？你哭啥呀？啊，说话呀。爸，你看欺负我妈了？打你下生到今天，你看见我欺负过她呀？你都屈死我了，现在我一肚子都是屈啊。二驴子，咋呀？是你又惹妈生气了？谁到哪个小瘪犊子惹咱妈生气了？我说咱妈偏心眼儿，偏心眼儿，护犊子。妈，你别哭了，你跟我说你咋的了？我怕我的小米粒儿变成小米粥啊。咱这么着啊，你把你这个故事给我们俩讲一讲，嗯，是不？然后你心态好了，我们好一起愉快的旅行。那你爱听，我就讲一下我的凄美爱情故事。记得那是一年春天，我和我的那个他手牵手走在桃花盛开笑颜的小道上。哎呀，满天飞舞着花瓣啊，错错错，中东赛夏他没有了，你信不？嗯，就是这个时候他巴巴的出现，就犹如冰雹子般的猛烈啊啊，那可真是啊，突然一阵无情棒打得鸳鸯各自飞。哎哎哎哎，没有，我没有，我没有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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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停停停停，冷静！哎呀，哎呀，大爷不好意思，你看我一提到当年的往事，我这个波澜呐，这个激动啊！哎呀，哎呀，我小伙子，我头一回听人讲故事讲的这么生动，我呀，对，我这是四地故事。哎呦我天，哎，这孩子，哎呦我天，你坐下去，你缓缓气儿。我想请教一下，你说要出去旅行，我得准备什么行李呢？啊，这个不用什么，就是准备点日常生活用品呢，换洗衣服什么的就行。那我得带上这个。啊，哎呀，你小伙子，太伤了。是是，带上这个行不？都经过这个。你在那玩意儿干啥？不是，我不怕你笑话，我不经常出门，我是走时间长，我怕想他们。啊，对了，你这是我全家福。啊，我看看。你认识啊？这我老伴儿。啊，这我大女婿、大女儿、二女婿、二女儿。小米粒儿。小米粒儿，你认识啊？你姓啥？我姓范。范，你。厉害，我就是我，压住是坚强的泡沫。我把这张彩票给王叔送去了，就说王叔中了块香皂，恭喜他。哎哎哎，干啥呀？干啥呀？你干啥呀？怎么的了？我不能这么干，这么干我后半辈子我睡觉我都睡不着。睡不着觉怕什么呀？
你有500万呢、啊，你买多少安眠药睡去呗。你拿500万买安眠药吃啊？那我还能醒得了吗？我知道啊，我知道你不愿意做这个坏人啊。你这样，你把它交给我、啊。干啥？不，你就说让我去买的。不行，你也不行。不是，我跟王叔说，说王叔就是肥皂，不行，就是500万，就得把这张给人家王叔。哎，没那么干。哎呦喂、哎，今天家里人挺全我呀。哎呀，咱姐夫，王叔啊，啊，我让你帮我买这张彩票，你买了？啊，是买了。在哪？中奖了吗？中了。啊，中了。中什么了？恭喜你啊，一块肥皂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孩子，哎，谢谢你喂，你这个手气真好啊！我买了2年多，今天中的是最大一个奖啊！哎呀，手气真好！那个王叔啊，你是这样啊，你现在平复一下自己的心情啊，让心脏跳动的慢一点。哎呀，你听我跟你说，你说这张彩票啊，这张肥皂不是你的。你中的是这张彩票啊，什么都没有。这张是张大奖，500万。啊！多少？500万。多少？500万。你看这一家子。你们是不是以为我今天不知道是愚人节啊？啊，还500万！哎呦我天哪！王叔，你吓死我得了！你还你真中了500万？好，好，好，来了啊！谢谢你，我真中了500万！哎呀，谢谢你呀、啊，就是没有顺风实在。你老说顺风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家里我最闲的就是王叔，你净说实话，你就是中香皂的吗？真是老啊！你拉倒吧，你们老，你看你装的，你还一点就灵。怎么这么严厉？哎，别人不相信，你还不相信我呀？真中500万了！好，我真中了500万了。啊！大伙作证，我中了500万，我也给你。说话的事，行了行了，别拿我穷开心了，我回家。王叔，王叔，彩票呢？嗯，你仔细看着啊，我给你念啊，王叔。念。中国福利彩票 FC-1232332，中奖奖金500万，你看一下。起来，快起来！哎妈，我真中了500万！老王啊，你激动啥呀？你不说这500万给我了吗？你们就别吓唬他了。是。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王叔，王叔，祝贺啊！小凤，你见过钱？你看500万得多大一堆？500万啊！100万一张的5张啊！你上什么呢？咱都没见过500万吗？老鼻子了！哎呀，500万呢、啊？可惜不是我的。啊？怎么回事？楼上老刘头。腿脚不好，叫我给他买，完了我又找那杠子给他买的。你说人家在家躺着都中枪，他在家躺着中奖，这个老头子，这个头皮真好哎！我明天一早就送给他。别别别，什么明天一早？你现在就给人送去？你拉倒吧！今天愚人节，你送去他信呢？明天吧。哎呀妈！我拿回家暖和暖和。哎呀妈！好，我求点事，我真害怕。那个一会儿我躲起来，但是你跟他说说，完你我想看看他啥反应。我求你了，求你了，这孩子，我求你了啊，求你了。哎呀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来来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哎呀，你说你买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跟你说啊，小美丽啊，有个事儿我得跟你说啊，家里边出事儿了。出啥事儿了？出大事儿了。他稀罕你，你不稀罕他，你不稀罕就不稀罕吗？你还老拿话刺激他，说他长得磕碜。你说你对这么一个卡在青春期的少年，你老这么刺激他，受得了吗？姐夫、啊，你要这么说，咱俩就得掰扯掰扯了。啊啊，说，
你是不是我亲姐夫？是啊。那找对象这件事儿，是不是牵扯到我一辈子的幸福？那是。那现在我问你啊，啊，你平心而论，啊，王小倩磕碜不磕碜？我跟你说，你这个问题吧，他还真是个问题。哎呀，姐夫，你就说吧，王小倩磕不磕碜？他磕啊，可以接受还是？哪可以接受啊？哪儿可以接受？啊！你看他那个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看他那脸型，哎呀，我的苍天哪！你看他那眼神，哎呀，我的娘啊！不是大姐夫，哎。在我心里可是最诚实的人。嗯，哎，今天你就跟我说句实话。嗯，王小倩磕碜，对吧？但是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是我第一次说实话这么尴尬。谁呀？我开门。妈呀，真来了，坏了！那个，等一会儿我换下特洗。赶紧把藏起来。来了来了来了！哎呀，这不是我的心。哎呀，大秦哥，你说你怎么又回？哎呀，大秦呐！哎，妈妈妈妈，你稍等会儿，那个他脑子慢，不一定明白呢。啊，大秦子，你听我跟你别个说话。那个大秦，你是不是发现点啥事儿了？对呀。你说的你说的你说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大秦哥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对，你故意，那也不能那么说话呀。没有。啥？我说啥了？说的啥呀？一路走好，啊啊！不是人呢，你说？哎呀，大哥，他这个一路走好的意思，那这一路走好那是给活人说的吗？我搁楼道等半天，我都没敢出去。这不是说着你姑子啥玩意儿？咋教育孩子啊？我教育，一路走好。哎呀，别生气，一会儿啊，想办法，想办法把他。啊，听见没有？明白了。啊，那个大秦哥，那个对不起啊。那个妈，你说早了。啊，对，别说了。那个大秦哥，对不起啊，我刚才说一路走好，没有别的意思，咱俩就来世再见呢。那种，一路走好太吓人了。行了。哎，对了，大秦哥。啊。那个，你出去，你拿他干啥呀？说好了给人送货去嘛，卖出去了。啊，那你是开车去还是走去呀？不是取车的吗？那个，那个，你开车去行。完了，你想想啊，你取完车完了，你是不是还得路过俺家呀？完，到时候你再来取呗。你这一道，你这大个子，我的妈，叮咚撞哪碎了怎么办呢？对对对，是这样。我媳妇说的对。对，先搁这儿吧。对，是哈，对了嘛。啊，行，哎，啊，哎，挺车，对，啊，哎，挺车的啊。行，一会儿，来世再见。来世再见。啊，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他搁这儿呢。大美小姐，您好。看着我都没认出来呀。我是不是照片 P 狠了？不，千万不要责怪自己，是我没看出来，我的错。不，肯定是我照片 P 狠了，真对不起，那软件我刚用，我不太熟。不，跟软件没关系，是我眼睛的问题。不，是我脸的问题。我眼睛的问题。是我脸的问题。对，就是你脸的问题。那可怎么？别急，我今天给你准备了一样小礼物。啊，是吗？王倩，看见没？这在我们女孩眼里，这就特别绅士。在我们男孩眼里边，这就叫絮叨。请看，这是我特意为你定制的情人节礼物，仅此一件，仅此一件哦。哎呀，这个就是，你跟我说的那个传说中的咕噜滚吗？嗯。它叫石头记牌紧致提升居者不落棍子。哎，你觉得这个小东西真的有你说的那么神奇的功效吗？那当然了，来，请看看他的脸，
一看就知道他经常熬夜，一熬夜就缺水，一缺水就抽抽，一抽抽就塌了。我还没到那个份儿上，但即便你到了那个份儿上，只要拿着它在你的脸上那么一咕噜，就能赶开了。以后你们手机上那些什么 P 图软件啊，就都可以退休了。我也想要一个。哎哎哎，小美玲，要啥要啊？家里边不有擀面杖吗？这个东西是不能挺贵呀、啊？哎呀，千万别谈钱，情义更重。真会说话哈、啊，情义重，但这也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你总得有个数吧？你说我多少钱？不用。你说，我朋友都在这呢，你说吧。真不用。多少钱？真不用。该多少钱多少钱得了。你的姐。九万多呀，$999.99啊，九百多，那还挺合理。哎呀，那你说这么珍贵的礼物，我不能白要，这样我送你点什么吧？哎，情人节礼物都是互换的，是吧？对，这样我送你个大红包，$999.99，收钱，收到。我说浪漫哥呀，咱就别浪了，吃饭吧。还吃饭呢？那多不好意思啊！有啥不好意思的？家都来了。起来来来，请坐。谁当不利索？哎呀，哇，这么丰盛呢？哎呀哎呀，这都是啥呀？咋还有大葱干豆腐呢？那个，这样哈。这一桌子饭呢，是我散落在祖国各地的七大姑八大姨们给我寄来的啊。那个，你面前那个大葱，你说啥？大葱啊，大葱是自己种的 啊。这边那干豆腐皮儿啊，自己压的。还有这个麦子，自己磨。啊，羊肉串了啊！你妈，你吓死我了！你干啥呀？抢肉串来了？有肉没？我往这儿一站，能没肉吗？不是，我问的是那种能吃的肉。那你因为我烤的都是我的肉啊？赶紧给我拿20串。要肥的瘦的？最好比咱俩都肥的。跟我一口。好，等着啊，给你烤去。烤好没有？你口咋那么急呢？我这不刚过来吗？等一会儿。你这玩意儿还等啥呀？热乎热乎得了呗。老板娘啊，老板娘，哎，给我来20串。好嘞。范爷爷，你也来烤串了？谁来烤串？我这是坐会儿。范爷爷，你可真行啊！家里边不让吃肉，出来偷摸烤串。我在哪烤串了？烤什么串了？你看着了串？来了来了来了，羊肉串喽！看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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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啥这啥？范爷这啥？串吧，串就承认得了呗。王谦，王谦，是不是小美人？啊，麻烦点事儿，来，把这帮我藏起来。凭啥呀？什么叫凭啥呀？你还惦记娶我们家小美人吗？老丈人，你放心，人在串儿在。我那可是20串啊！放心吧，一根都不带少。王强啊，王强，我一到处找你干啥去？有什么事儿啊？我碰见个熟人。可拉倒吧，你认识那熟人有一个正经的吗？咋不正经呢？切！我看谁呀、啊、谁呀、啊？这谁他妈正经啊？哎呀妈，这人正经。爸，你搁这儿干啥呢？偷摸来吃肉来了？吃什么肉？老板娘，我烤的2串蘑菇好没？啥蘑菇啊？我这就不卖蘑菇。你烤2串大蒜吧。你看，你让我说你啥好呢？那医生都一再说你这身体不能再吃肉，不能再吃，你怎么就没记性呢？你说咱全家人陪着你一块都3月没吃肉了，你跑这偷摸串，你对得起我们吗？我跟你说，要让我妈知道，回家不收拾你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你说那肉有啥好吃的？多吃点新鲜的水果呀、蔬菜，对你身体多有好处啊！你看我，我就不爱吃肉，就20多年了，我身材一直保持这么苗条。这我就爱吃肉，这50多年了，我身材一直保持这么
苗条。爸，你看你咋这样呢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偷摸吃，我回家我告妈。快点的，跟我走，逛街去。好嘞，王小天啊，那个我跟他说两句话，马上我就让他去，我有点事儿。啊，那行，快点啊。串拿来，来，这儿呢，二串一根都不少。天哪，肉呢？我替你撸了。不是我的肉，你给撸了干啥呀？你不吃的话不凉了吗？那你吃了你结账啊？凭啥我结账啊？那你把肉吃了，你凭啥不结账啊？小敏玲，哎，我结。行，你就这样啊，你小子你就记住，我家小敏玲，我就是养着她，我将来喂耗子也到不了你手。还有啊，你行啊，我现在就告诉小敏玲去啊，说你搁这家撸串，你等着，你等着啊，小敏玲，小敏玲。